修一台洗衣机，开机显示 F2， 按键都没有反应，只有开关键能按。封盖打开，打开以后找这个水位开关的地方，在这个地方这一根管子，水位开关在这里面，把这一块拆下来。这个就是水位开关，水位传感器。现在给它另外换一个试一下，已经换了一个上去，现在再试一下。开关没显示 F2 了，这样启动可以了。水位开关故障，已经装好了，现在开机再试一次。正常了，没问题。这种海尔的水位传感器一般主要是用这两种比较用得多。其他牌子的像这种三角的比较用得多。这两种虽然都是两个角，但是它也不一样。这两种不能互相兑换，兑换也是不行的。